讲一嘴思念的茶，配一片故乡的话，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欢迎收听《故乡生活台语诗》。好透楼，你讲咱是麻糍，规工念天天；我讲咱是乌圆，先切嘛切袂开。无义务，岁月的沙石来高甜，唱出两条相册路。你讲你是风，爱世界拍拍走；我讲我是云，爱伫天顶飘。风来就甲云赶走，云就飞去港口。风来会云去食日头，云就飞去你山后。风来甲云送甲目屎流，随搁甲云蓝条条。云感动甲一直哭，风毋甘云直直哭，回心转意要甲云留。风的热情，互云苦恼，心中的愿嘛扬起了。一阵大雨到，风讲：阮要去倒位找云，好透楼。咱今仔日故乡生活台语诗第140集，欣赏的是嘉义的韩文老师所带来好透楼。选入去，咱邀请韩文老师来跟咱分享这首诗创作的背景甲含义，也有这内底重要的台语文用字。一首甲两个人的感情的变化，用这个大自然，有甜蜜，嘛有寡怨叹，嘛有寡毋甘。像这个头仔讲，你讲咱是麻糍，当然麻糍是黏甜甜嘛，所以两个人拢黏做伙啊。我讲咱是乌圆，乌圆嘛是球底底，嘛是黏做伙，所以切袂开。无义务岁月的沙石来高甜，想袂到呢，这个时间的变化，煞料想袂到，两个人煞安怎？岁月的沙石来高甜，这个时间的变化，煞冲出两条相册路，两个变两条路。这个相册路应该讲头仔是做伙，尾也就斗分开。你讲你是风。爱世界拍拍走，伊即摆变做风啊，所以伊就做伊行伊下，就世界拍拍走。毋过呢，我讲我是云，爱伫天顶飘。你是风，我是云，云嘛是会飘啊。你就做你走啊，所以我即个云伫天顶咧飘。当然即个云又想要去找风，毋过呢，风若来，就甲云赶走。风较大，云就互风扇走去。风来，甲云会去遮日头。即摆云遮日头，云就飞去山后。风来，甲云扇甲目屎流。咱讲云啊，坐是会安怎？
会落雨嘛，就是云咧哭啊啦。啊，其实就是咧落雨啊。这大自然的变化就是安尼嘛。风要随甲云要甲咱调调，啊，云感动甲一直吼，伊感动甲怎样雨落落来，落大雨啊，所以感动甲一直吼。过来风毋甘云，回心转意要甲云留，要甲云留呢。啊，毋过呢，风伤热情，云真正足烦恼、足苦恼的。一阵大雨到，表示讲即个云拢总扬去啊，所以落大雨啊，即个风讲我要去倒位找云，即马伊已经无云嘛，云拢总变做雨啊，所以讲要倒位找云好透老。无义误，就是想袂到，料想袂到的意思。无就是有无的无，疑怀疑的疑，误是觉悟的误，无义误，咱台语那料想袂到、想袂到，拢会当用无义误这三字。揽条条，这个揽，我会记江辉有唱一首歌叫做《甲你揽条条》这个揽手字边，搁一个游览的览，叫做揽。双手抱甲安安安，就是揽。甲你揽条条，嘛是讲双手甲你抱甲安安安。揽条条的条，安怎写呢？牢固的牢，棉字部下面一个牛叫做条。咱牛关伫牛条，就是讲这个条牛条、羊条，拢这个条揽条条，双手抱甲足暗的，双手围起来揽咧安尼叫做揽条条。韩文老师这首《好透老》诗内底有来写到，伫咱台湾相当受欢迎的一种脆食物仔，叫做麻糍。所以，咱邀请家己的文史专家黄德英老师来跟咱分享伊所了解的麻糍。麻糍，讲到麻糍这种的，有一句咱台湾俗语叫做麻糍手来转。麻糍手来转，就是讲，讲做要安怎甲转，就是有甲伊长细迄个意思啦，就是要安怎甲连起来啦。过去咱几十年前咱台湾的社会有咧卖麻糍这种物件是，咱要甲伊买偌济，伊就直接念偌济，互你按叫做转啦。所以这句话意思就是讲，像要做生意的人来，伊嘛会家己安尼讲啦，就是讲。麻糍手来转，就是讲，我家心内有一个拍算，我应该偌济，才是做参人的交易是一种的公平。我嘛袂去讲骗人，讲好人，我嘛袂讲做甲拢了钱，全部惊惊人饲啦所以安尼伊就家讲就是麻糍手来转，我家己手来安怎来处理，处理甲两方面拢欢喜。拢感觉价值，安尼做麻糍手来转。嘛有另外一个意思的解说，就是讲我心内自有分寸的啦。几十年来社会的演变同款有麻糍，可是变足个所在拢变一个足特殊的因的特产啦。变做讲大家亲戚朋友的伴手啦拢真好用的所在，或者是讲。真特殊的迄个观光区伊会做特别有麻糍的出产，人去到遐买一个倒来做敬送亲戚朋友，大家嘛会真欢喜麻糍这种物件呢，按照安尼一般来讲，即马豆会改变啦会口味会变真济，甚至有麻糍内底佫会变，佫会落嘛捌食过安尼，就是讲真济项无共款的口味。但是基本上伊麻糍伊的做法是因为咱出产稻米的即个台湾则是外愈佫较济啦所以咱即阵拢会写一
英语迄个 Q， 讲做会 Q， 迄个 Q 毋是读做 Q 啦，是爱讲做 Q， 第7条台湾话第7声啦，做 Q，Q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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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Q， 可能是 Q 爱读做 Q， 安尼才有一个台湾味啦，毋是做会 Q， 安尼讲法是无够好诶啦，会 Q 啦。啊，种会 Q 是因为用纯米即种米吼有弹性安尼意思就对啦吼，煮落啊来佫碰起来安尼会 Q， 啊迄种诶感觉才好食啦。风毋甘云直直哭，回心转意要甲云留。风的热情，互云苦恼，心中的愿嘛扬起了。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韩文老师写诗，黄德英老师主题讲解，洪昭文吟诗，专门客电台制作，教师主持。非常感谢你的收听，咱后一届再个继续空中再会。